学会了这一道，你家就再也不会有剩饭了。五花肉切厚片，直接下锅煎，煎至表面微焦，挤出猪油。锅不用洗，直接放上青椒，用猪油来煎护皮，真的是太香了。先放入大料炒香，再放入煎好的五花肉，详细的配方我会打在屏幕上。盖上盖子焖40分钟，再加入鸡蛋、青椒焖15分钟。来做杯饮料，珍珠打底，加入果糖，倒入牛奶，用蝶豆花水调个梦幻的粉蓝色，最后奶油封个顶。把滋肉也好啦，撒上点芝麻，看看这油亮红润的色泽。简单的摆个盘，炖得软烂的五花肉，再来一根吸煮汤汁的青椒，淋上一勺料汁，这拌饭谁能顶得住啊？每一口下去都是大满足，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